上一集，人呢？在洗澡，简直是天助我也啊！我得速战速决。 对、啊，也不是生日，密码是什么？干什么？呃，没什么。大晚上鬼鬼祟祟的。 你要干嘛？我借你电脑查点资料。嗯、查什么？没什么。电脑你随便用，别碰我文件就行。密码是。落叶知秋。你真是落叶知秋啊！ 对不起，我不想笑，但是我想到你居然跳下神坛开小号干这种事儿，我就控制不住。不许说出去！不，我就不。哎，我就要让全世界都知道，我的男朋友是我们落叶 CP 的头号死忠粉。哎，不行，不，不给、嗯。 给我，给我。还说吗？谢谢你啊，嬷嬷，为我们做了的。 为了公平起见，我也要知道你的论坛名。不说什么，那我就……孟婆、嗯，托来杯优乐。什么？我的论坛 <laughs> 写什么名字？对，就。